直播是吧？对，一会儿，对，现在一会儿大概问完，对，我现在开始问问题的时候会开始直播，你可以时不时的去跟那个。就是现在就开始直播了是吧？等会儿啊。现在还有延迟吗？就是你们现在开始就好。现在在直播。已经开始按了吗？按了，但是应该有延迟性。大概会有2-3分钟的延迟。开始了是吧？对。你说一下。等会儿啊，我可能还有延迟，就一会儿刷新的时候它就会出现。就会出现在第一个是吗？对。OK 吗？那我就开始喽。快递。大家都知道最近因为网剧热潮嘛，然后上瘾呢更是掀起了一片热议，然后成为了时下最火的网剧。不知道在你作为主创之一的你，觉得在你眼中上瘾是一个怎样的作品？我觉得上瘾呢是一部很好的作品。因为大家都是一鼓作气，抱作一团，是很认真，值得大家去看的一部网剧。那剧中因为你饰演白乐音这个角色嘛，然后对于这个角色，大家都有2个词，就是傲娇和高冷。那你觉得你自己和这个角色像吗？我自己和这个白乐音这个角色呀，其实差别还是挺大的。因为性格上面嘛不一样。白乐音这个人呢，就是挺高冷的，然后我呢，不算高冷，所以。私下会有性格会反差很大吗？性格反差挺大的。那如果说让你自己重新选择的话，再来一次选择，白乐音和顾海这个角色，你会选择哪个？再选择。对，就如果说现在让你演了这部剧了嘛，但如果让你再选择一遍的话，你会还是想挑战白乐音这个角色呢，还是说觉得顾海那个角色挑战他也可以？白乐音吧，还是白乐音，我觉得还是把白乐音饰演更好。好。那其实这样一部，这部剧可以说感情线有一点不同于平常，有点复杂。然后不知道你拿到剧本的第一反应是什么？有没有在就是熟悉剧本的过程中有一些脑补过一些比较特别的画面？脑补特别的画面，这特别的画面不是都是观众都是有人去脑补的。你是说亲密戏吗？还是说？对。脑补有，我看那个，因为原作嘛，就是作者写的，柴老师写的那个原作，他其实写的挺细腻的，然后一字一句都，读的时候呢，就也会在脑海里面就是浮现出那种镜头嘛，因为他的文字有一种挺立体的感觉，我就看了之后，也有想那种镜头。然后那因为这部剧刚刚也有说有一些特别的像互动的一些戏啊或者镜头，那在拍摄这个镜头的时候，自己会因为演绎的过程中会因为笑场而 NG 吗？笑场只有在拍亲密戏的时候有笑场。那有一些什么特别好玩的事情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或者是你比较印象深刻的这个场面啊，拍摄场面之类的。印象深刻啊！我最印象深刻的就是在校门口，然后淋雨那场戏。虽然那场戏最后在镜头里面，一集里面大概只有2-3秒吧，但是那个其实淋那个雨是对我印象特别深，全身裹着保鲜膜，然后来来回回拍了5-6遍，就是洒水车在旁边洒水，哇，然后对着我那水枪对着我冲。就对于其实大家看起来可能就是几秒钟的事情，但是你拍的时候其实很辛苦的。好，那下一个问题，然后看到这部剧会发现你有不少特殊的技能，比如说在剧中你自己送给顾海的那条红围巾，听说是你自己亲手织的。对。你这个是为了这部剧专门去学的呢，还是说原本就？原本就会。真的原本就会。真的原本就会，因为小时候我是和外婆一块儿，她带我长大的，所以她时不时的会教我一些她的技能，比方说烧饭啦，什么包个饺子呀，包个馄饨，然后教我织毛衣啊什么的。那小时候就愿意去学这些东西吗？学呀，小时候多好学呀，多好奇，什么都好玩。那不知道，那可能下面就可能是粉丝比较关心的，不知道那条围巾现在的下落在哪？在外婆家。哦，也蛮秀拿回去吗？对。哦。
本来是拿回去给他加工一下，把那3个洞给堵上的。好，那下面一个问题，作为全民都在，现在可以说全民都在追这部剧嘛？然后作为主创，你自己有看过这部剧吗？看了。那因为现在其实看电视的时候，可能上面都会有一些弹幕之类的，你有没有让你看的时候有没有看过这些弹幕，或者是有没有让你印象深刻或者特别好玩的场面？我看弹幕，我反正放我镜头，我把弹幕关了。我看别人的时候，我把弹幕开了，我看他们怎么说他们。为什么要关弹幕？是怕挡住自己的脸吗？太帅了。好，那下面一个问题，那最近因为无论就是因为人气高涨嘛，然后无论从电视剧啊、网络啊、杂志可以都看到你们的身影，然后还有就是很多国外的人就是网友也在追这部剧，对，然后现在甚至有人在脸书啊、推特上面专门为这部剧，然后开了一些帖子，然后对你们产生热议，不知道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对此啊，我感觉很惊讶吧，因为那个时候我听我朋友说，他在国外嘛，看那个 YouTube 上面有我们的那些就是采访啊，然后有视频啊，然后下面的评论他截图给我看，评论还挺多的，然后还反响还挺好的，所以我也挺开心的，挺欣慰的，能有这么多国外的网友会去喜欢这部剧。那因为上影这部剧收获了很高的人气，然后现在因为即将在4月举行的音乐风云榜嘛，然后这一次也特别开辟了偶像类的奖项，然后其中呢不仅入围了包括像最受欢迎网剧偶像、网络 CP 还有新偶像3项大奖。那因为现在这3项大奖就是你的排名也很高，那不知道作为演员的话，你最想得哪个奖？都想得。如果能得的话，对我是一种激励，也是一种鼓励吧。我对自己能得奖的话，应该也会感到挺欣慰的。那因为在这个3个奖项里面，最受欢迎网剧偶像这里面，现在已经拿到5万票投票，就全部都是我们现在所有奖项都是粉丝来投票的嘛。对，那不知道对于此你想对你的对你的 fans 们说些什么吗？要不要借机会拉票什么的？首先是感谢吧，感谢你们对许魏洲的支持，然后许魏洲呢也是一如既往的感谢你们，真的非常感谢。能有你们的支持呢，也是我能够越来越进步的最大的动力。谢谢。那刚刚也讲到，就是无论是现在就是我们的奖项，还是说在国内外的人气都非常高。那不知道现在因为好看的国内已经有展开一些比如见面会之类的活动，那不知道你之后在国外是不是也会为了喜欢你的 fans 们开一些见面会之类的活动计划？这个还在计划中吧，有这个想法。那会比较偏能跟歌迷近距接触的拍手会，还是说会展现多样才艺的那种见面会之类的？什么拍手会？好。好，下一个问题，因为我们知道除了演员之外，你也是位歌手嘛，然后你现在好像也推出2首单曲，反响也不错。那不知道在这里是不是就是除了演员之外，能不能就是也介绍一下你自己的新专辑？我的新专辑呢正在紧锣密鼓的制作中，然后呢会在下个月正式发行。现在大家已经听到了，已经有2首，一首是慢慢走，还有一首是尘埃。这张专辑呢就是主打的是流行风格，上面是主打是 pop， 然后会带有一点我自己的风格，例如有 rap 啊，然后还有点小的 rock。那如果要推荐一首你最喜欢的歌给歌迷的话，你要推荐哪首？都推荐，我希望大家都能听的。那刚刚你有讲到，就是你专辑里面会有一些摇滚风格的歌曲嘛？然后就其实很难想象，就是你看起来比较暖男的形象吧，然后会去唱清楚 rapper， 就变成 rapper 那种样子。那之后你的个人专辑里面还会有更多就是摇滚风格的歌曲吗？还是会尝试比较全方面的？全面的发展，因为摇滚的话，我不可能，因为我毕竟也不是一个真正的摇滚歌手，我只不过是热爱这个东西，所以呢，我会在我自己的专辑里面
加入一些这些元素，然后尝试一下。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我可以再多加一首。那因为你刚刚也说现在新专辑也在准备中，那因为刚刚也提到说，今年在风云榜以演员的身份，其实现在也得到很多票了。那如果发行了新专辑之后，明年以歌手的身份，想不想再挑战音乐风云榜？歌手的身份？对。我现在不是也有歌手的身份吗？但是因为现在可能，就如果大家很多人是因为通过网剧上来认识你的嘛，对。看行程吧，看安排吧。到时候如果我能再出一张专辑，然后能把这些东西做得更专业的话，我会以摒弃演员的身份，以歌手的身份去参加这个风云榜。那如果作为歌手的话，你有想过自己想得到什么样的奖？得什么样的奖？有什么样的奖？像什么最佳专辑、最受欢迎男歌手、最佳男歌手都挺好的。那你想就歌手最好歌手身份来让大家得到认知，还是说比如最佳专辑让大家觉得你音乐生做的真的很好？最佳专辑吧，我觉得因为我唱的也不是最厉害，有好多老师都唱的都特别好。那刚刚我们问的问题呢，可能就对你现在的一些就是发展啊，还有一些就是现在可能已经在进行的一些活动，然后做一些提问。然后接下来这个环节是偶像请回答，就是我们事先在节目开始之前，我们有在网络上发起就是粉丝问题征集帖，所以下面这些问题可能就都是现在比如说看直播的粉丝们给你提的问题，对，那就可能要开始喽。来吧。第一个问题，平时会不会看粉丝的微博私信？会。有没有比较印象深刻的私信内容？有。什么可以说一下吗？我看到给我发的一个图片，是一只兔子，然后那个兔子抱着自己的肚子，我怀了许魏洲的孩子。好，那第二个问题，之后有合适的古装剧的角色的话，会接演吗？为了角色如果要剃光头的话，你可以接受吗？如果有合适的话，我会接，然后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会剃。你觉得剃光头自己应该会帅气分值应该还会很高吧？我也不知道，没剃过。好，第三个问题，喜欢哪种风格的自己？呆萌的还是酷炫？都喜欢。好，第四个，平时有看什么动漫吗？觉得自己有没有觉得自己像哪个动漫人物？平时有看动漫，其实我看动漫还挺多的。最喜欢最近在看那个叫做《亚人》。那个动漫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那你觉得自己像哪个动漫人物？觉得自己最像哪个动漫人物啊？那个上次有个采访我说我像啥来着？Jerry， Tom and Jerry。好，那下面一个问题，你的猫叫什么名字？作为它的铲屎官有什么辛酸史？我现在没有养猫，以前有养过。以前因为最近比较忙嘛，然后没有办法好好照顾这小动物，所以我没有去饲养它。好，那下面一个问题，你的择偶标准，喜欢多高的女生？喜欢壁咚还是被壁咚？喜欢多高的女生？喜欢我喜欢的，没有特别特定的身高要求。然后当然是喜欢壁咚别人了。比较男子气概是吧？霸气总裁。好，下一个问题，那现在因为已经有了很多的歌迷嘛，那不知道周你自己是谁的狂热粉？狂热粉？自己喜欢的偶像，或者是有没有狂热去追过偶像？我追过那种乐队，可以说现场的乐队，有一支乐队是日本的乐队，叫做 Crossface，那支是一支金属核乐队，现场特别厉害。下面一个问题，可能就是粉丝福利了，请对着我们镜头进行卖萌3连拍。我今天上午刚卖萌5连拍，我现在来个3连拍。那动作一定要不一样的。动作不一样啊。对，你也可以看那边。我想想啊，3连拍，开始。1、2、3。
下面一个问题，白粥在你心中是什么样的存在？不要思考，立马回答。帅，感谢你们。好，最后一个问题，那因为你之前有说过嘛，粉丝达到200万，你要跳舞给他们看的。我有说过。对，现在已经有在练了吗？现在还没有开始练，但是我200万的时候会跳舞，然后还会弹吉他，弹电吉他。我们这里可是有证据。我知道，我向大家承诺。好，那今天，好，接下来可能就是今天的那个问题访问就到这里，然后最后就是有一个 ID 然后或者是。